信守软弱。嗯，独立自主，没有依靠别人。老了真的是要，我常常跟年轻人说，自己要做好养老的准备。差不多如果他三四十岁，我说你就可以开始准备了、哦、真的你真的是不要想依赖年轻人，因为以后年轻人的负担也很重很重，所以你最好自己做好养老的准备，最好你还可以剩一些给他们。对呀、啊，那是最好的。可是人家说最好是刚刚把刚刚用到最后一块钱，那是不太可能的哈、哦。可是不要负债就好了、哦、不要让年轻人还要帮你背债，不太好。其实你说要多，我曾经问过人家说，哎，到底我们要多少养老金才够啊？其实这很难，对不对？真的是很难，很难算，看你的生活，你要的生活是什么样的。其实老了，我跟你说，吃也吃得很少了，吃不下什么了，对不对？最重要的就是健康了，可是健康也不要随便去买一些什么健康食品啊，一大堆乱那个，我就觉得不用乱吃了。有需要的，对你有健康，真的是你有那一项需求的，你再去吃。可是有些人不是，有些人什么都吃，这样子。好，来，对于做一件让世界更美丽的事，你们有什么看法？如果这个问题我问小朋友的时候，小朋友就会说，我想让我的教室变得更美丽。我说那要怎么做呢？他就会说怎么做怎么做怎么做。然后呢，有的人说要让自己家的客厅、自己家的书房变得更美丽。其实有一些有些妈妈是很会设计家里的，就是说会把自己的家庭摆饰啊什么的弄得美美的，让人家一进去就感觉到非常的舒服。那每一次如果上这个花婆婆这个课跟小朋友上的时候，如果像这个季节，我就会教他们种那个，就是因为我家里我就种了很多了，那个柚子，我每次吃完了柚子以后，那柚子的籽子我都没有丢掉，我都拿来给它种成迷你盆栽，种了很多。有朋友来的时候，如果长这一盆长得还不错的，我就你喜欢我就送给你。那我现在还有三四盆，可是它好像就是有一部分没有长起来。我也拿去送我们校长，我也拿去送给商农的那个主任，那个辅导主任、习主任，我让他放在辅导室里一大盆啊，这样子，也是看起来也是还不错了。好。对美丽，对做一件让世界更美丽的事有什么想法呢？有没有哪位要说说，分享一下你的想法？如果是小朋友的话，如果像大家都不说的时候，你说要怎么办？我不会点名啦，我都会走前去请他说，你一定有想法对不对？其实他有时候小朋友他没有举手，可是他眼睛一直看你的时候，我就知道他有想法，我就过去请他说，你眼睛也一直看我对不对？来，请你说，来，麦克风传过去吧。因为我一次看一篇文章，他就是说，我们常会用自己，我也回应刚那个伙伴他讲那件事情，就是说，我们常都用我们自己的角度来去看待任何的事件啊，可是我们都自以为是那个就是正确的。他说有一次他在车上看见，一个年纪还蛮大的人，可是他发现现在孩子都不太理人家，就是睡觉的睡觉，不管是真的睡还是装着睡，看书的看书。他说有个女孩子，她坐在那里。翻着他的杂志，他就想说奇怪，那个老人家在那里，那他为什么最大大就是不愿意站起来？一直到过了几个站，他发现那女孩子的行动不是很好，他才觉得说，有些时候我们真的不要以我们外在看到的事情，然后去界定那件事情到底是自己的对还是别人的对，因为有些事情别人不一定他会开口跟你分享说他要怎么做。可是他就说，当他看他的眼光，他觉得他
他应该跟他道歉，可是他并没有这么做，然后他就说其实很多事情哈，机会错过了就不会回来了。那我想也引导到这个美丽的事情，当你对你很爱的人，或者是你觉得应该要分享或者是要表达的事情，也要及时，因为你错过了那个机会都不会再回来。谢谢。李立国先生，有年轻的一个李立国先生，真的，他很有爱心。他为什么要来上这个课呢？因为他也是无义舍协会的志工，那他想说这个课也许能够帮助他对一些弱势的小朋友，来说故事的时候有一点帮助。那他真的很棒哦，这么多天，跟老板请假，从新竹开车来到了龙潭，每一次，重点是还未婚哦，对，重点是还未婚，这么优秀的、这么有爱心的青年，重点是未婚。如果各位，对，几年次？好，几年次？身高不是距离，64年次，哇，真的是年轻有为哈，又很有爱心，不好意思，那还有这是我们李先生，真的我们很感动，每一次都看新长辈，还有另外一位我们的小兵老师，应该也是年轻有为，他应该是在各个学校都有开积木的课程，应该是机器人积木之类的。他也很棒，我看他也是每一堂课都很认真的在听知音老师在上课。就在我们最后面这一位，又高又帅哈，是年轻有为。对不起，学会了哈。那我们就上课了，谢谢。特别的介绍，这样子你知道吗？我觉得我有压力耶。对啊。其实我只是分享了一些在这个区块玩的经验而已。好，来先听一下歌声吧。各位知道这是谁唱的吗？
是啊、哦，有人知道是世界三大男高音。我为什么要给大家听这首歌呢？是因为下面我要就是说用我爸爸这一本绘本来讲学习单的事情。那我爸爸这本绘本里头就有世界三大男高音其中一页。好，好，我们先讲故事。好，他是安东尼布朗，好，安东尼布朗的那个他的绘本，他的风格就是这个样子。你看他有出了我爸爸、我妈妈，还有什么？我弟弟是吗？是谁？我忘了。好，好几本，好有关家人的。哎，小朋友一看都会说。为什么这个爸爸从头到尾都穿睡衣？他们都会这样说。看，我们说绘本有那个图案，有图像密码，对哈？你看，这个就是，他是爸爸。啊，糟糕！大野狼来了！你看，大野狼来了。这是我爸爸，他真的很酷，他什么都不怕，连大野狼都吓不倒他。很多人躲在这后面吗？他一跳就可以跳过月亮，他还会走钢索，而且不会掉下来。他敢和巨人摔跤，参加父亲节运动会的时候，轻轻松松就跑了第一名。这就是我爸爸，他真的很酷。我爸爸吃得像马一样多。爸爸游泳时像鱼一样的灵活，他像大猩猩一样的强壮，也像整天笑眯眯的河马一样的快乐。这就是我爸爸，他真的很酷。弟弟，你跟我一起说。我爸爸长得又高又大，看起来像栋大房子。有时候他又很温柔，就像我的泰迪熊一样。他像猫头鹰一样的聪明。不过有时候也会做点傻事，理个扫把头。这就是我爸爸，他真的很酷。我爸爸是个伟大的舞蹈家，我爸爸也是个了不起的歌手。他踢足球的技巧棒呆了，他常常逗我哈哈大笑。我爱我爸爸，而且你知道吗？他也爱我，永远爱我。就是这个，就是很简单的我爸爸的故事。好，那刚才那个，我看看哪一张哦？那个世界三大男高音的那个一张。第一次来台湾的时候，他是在露天的时候唱这个哈，唱露天合唱。
然后后来的时候就是好像那个台中市长有请那个爬爬都请到台中去嘛哈。那后来这个有到苗栗吧？对，是新竹还是苗栗？苗栗。苗栗哈，对呀、啊。苗栗都总统。啊，他叫做卡列拉斯，他得了血癌哈、啊，可是他现在已经应该说是控制住了吧，哈、啊，那他已经过世了。那正在找接班人，他说他的爸爸就像这个Domingo一样，好，想象一想，其实这些都很简单啊，想象想一想图片中的动物啊跟物品啊，然后你会联想到谁？而这是什么呢？你会想到谁？为什么？就这样子跟小朋友去讨论哈、哦，那小朋友当然知道说这个是什么，哦啊，现在就有小朋友说是猫熊了哈，然后想到那这个，你知道它是猫熊，那当你看到这个猫熊的时候，你会想到谁呢？啊，你可以想到是一些动物，你也可以想到是家人，你也可以想到是同学，甚至于是你周边的人，你认识的人，那原因要说出来，为什么呢？好，就是这样，类似这样子的哈，我很快的弄过去哈，因为这个，譬如说，你看到那个书包，那看到这书包，你会想，你不一定是书包啦，那旅行背包嘛，哈。好，也有人是小朋友是拿来当书包，那就是类似的了，哈。好，问题就是这样子，你找一些图案，啊，让小朋友先去动动脑，先去思考一下，想一想，你看到这些东西，你会想这是什么东西？然后呢，你看到这些东西，你会联想到谁？那要把原因说出来。好，那这样子就练习把你的想象力用譬喻的方法，好，把完整的句子说出来。那我当然，我们都像我们上国语课一样，我们都要有例句嘛。好像我的爸爸像什么？像北极熊一样的庞大身体啦、啊，哈，有的爸爸的身躯啊，他会像那北极熊一样这样子，壮壮的。好，姐姐像花一样的美丽，这样类似这样子的。好，这样子，然后让小朋友去想一想，这样去练习。你看，不论他是个电影明星或是个大老板，这第一个，我妈妈像蝴蝶一样的美丽，她永远是我的妈妈。这三句当中哪一句才是真正的譬喻法呢？第二个，对不对？就让小朋友从小他要进入写作的时候，你就让他去分辨，他就会知道说，哦，我以后我要形容一件事情的时候，我应该是怎么样子做。好，像这样子，让他们去选择，啊。这都是绘本里头的句子，这个应该都没问题了哈。好，就是我的意思就是说，你可以用这种方法、这种步骤去设计。好，第三个，好，譬喻法，让他们了解以后呢，就要他们试试看喽。一波波的绿浪，是不是譬喻法？是不是？是哈，好 ，yes no， 好，你看它圈圈就出来了，有，错，清晨的阳光唤醒了朵朵莲花，是吗？不是，时间最公平，不会多给谁一分一秒，是吗？不是，也不是。橙黄的柿子有一个个可爱的小太阳，是吗？ Yes. 是因为有一个乳。好，我看见了黑面琵鹭黑黑扁扁扁扁的样子，黑黑扁扁样子像琵琶的大嘴巴。是，对啊，就类似这样子了哈。看过去就好了，因为好，我们没有很多时间，我只是跟大家讲一下，你可以这样去引导他们走入写作的世界。好，然后要运用。好。
举例了哈，爸爸像凶猛的狮子，妈妈是魔术师，海浪是可怜的孩子。像这样以凶猛的狮子形容严厉的爸爸，以神奇的魔术师形容万能的妈妈，以可怜的孩子形容一波波的海浪，这种写作方式就是譬喻法，让小朋友更了解了、哦、那呀譬喻法的运用呢，他说可以化抽象为具体，其实什么抽象具体小朋友都比较不了解，到时候也许要解释一下啊，比较难懂的事物变成熟悉的事物，在写作上就会有四两拨千斤的效用。来介绍明喻暗喻，其实这有点难呢哈、哦。其实事实上没有那么难，就是加上那两个、哎、那个词以后就觉得会有点难。你看像这样，形式是甲向乙，以乙来比作甲。在甲和乙之间，往往以下或者是仿佛等这样的词来连接，好，这个叫做明喻。它例子就是像爸爸像棵摇钱树，每当我考满分的时候，拉一拉爸爸的手，奖学金就会掉下来。好，好奇怪，这就是明喻。那暗喻呢？好，啊。你看像看这样的句子，你就会觉得很复杂，对不对？所以说别看它吧，不要看它。我看这样子，如果你要看这个什么甲是乙来比喻，然后甲又在甲乙之间，往往是用事来连接，你这样子弄的会很复杂。你直接就举例子，我觉得小孩子还比较看得懂。好，说海浪是可怜的孩子，每天都不能回家，不能吃饭，不能看电视。好，类似这样子的。好，这个当然是中年级以上的小朋友，低年级的如果一二年级的话，他当然可以了哈。这个好，就因为有了例句了嘛，所以呢，你就可以设计一些这样给他写的。一二年级我们大部分都会用画的。都会加上图案，然后再加上简单的说明啊，这样子。有时候因为他们还认的字不是很多，有的时候还要注音啊，这样子。好，这是设计学习单的部分。然后，好，那我爸爸的学习单，你可以这样子，从我的家人开始。你的家人是谁呢？譬如说你要说爷爷，好，那爷爷怎样，像什么？然后呢，为什么会像？因为他知道很多事，也会教我很多事，这样子。你可以，因为每一个人的家人不一定是一样多，有人有爷爷，有人没有。那所以呢，你只能说，哎，我的家人是谁？你可以自己写。好，那有人有单亲的啊，就是哎，你只有一个爸爸或者是谁呀、啊，这样子，所以不会一样，所以你要考虑到每一个小朋友，这样子。当然你不一定要这样子排呀、啊，哈、哦，你可以用那种这样子哎长条形的格式的，像我们的讲义上就有，我有放几张在里面这样子，最好留一个地方让他画。那高年级的话呢，就要写的部分会比较多一点。好，对，因为绘本里头也有很多的整，比如说，我看，各位有看过哪一本？我讲你们比较熟悉的那一本，《老鼠娶亲》是吗？好，那我们。来，比如他说这个小魔怪年巴达这本里面呢，他就有这一句话，雪上加霜，好，还有一句眉开眼笑，因为在绘本里头也有很多的成语，啊，海底捞针，当然你就像上次，我那个我是从讲义杂志。